用流利的英文在主持会议的是北海佛教慈济习生中心的行政人员王义军。还未来到医疗置业体上班之前，他在马来西亚多媒体大学修读工程系，也是慈青活动的积极分子。可能就是因为很认同慈济的理念啊，所以一直都是蛮积极在做的。毕业之后，义军跟一般的年轻人一样，觉得要趁年轻打拼事业，而在槟城的一间公司担任工程师。不过他的心却离不开慈济，仍然活跃地参与慈济活动。一念想要传承慈青使命的心，让义军后来毅然放下工作，投入医疗置业当行政人员。然而个性好强的他，在适应新工作的过程中碰到了考验。可能做事方面呢会比较直啦，就是一九一二九二这样啦，护士之前呢有时也是会起一些，不是起冲突啦，就是关系也没有这样好。那加上自己本来就是好胜的，因为从小学业也好，我都是那种要拼第一，然后我也是运动员哦，都是那种要胜利要胜利要打败对手那种心嘛，一直都是这样子。经过一段时间有上知识的陪伴，加上自己本身深入的思考，义军终于把负面的想法转为正面，用更大的力量去改变自己，也因此体会结好人缘的重要。所以在这里就学到说怎么说去放下身段，然后跟人家结好缘哦，然后不要去计较啊，你一旦起那个计较的心哈，这个缘就很难结起来。不管在职业还是置业，义军一心紧跟上人的脚步，终于在今年的十二月回到台湾受政委委员，一颗漂浮不定的心对置业体这一份工作更坚定了下来。在台湾的时候就看到说，哎，他们台湾人怎么在做接待啊，只是有在想说啊，那我在慈善中心里面工作是不是也是可以多跟走进来的大哥啊，或者是这里的生友，真的要跟他们多互动，让他们也了解说我们的置业体哈、成立的那一种因缘啊，那成立的宗旨啊。菩萨道的路途上充满考验个人修行的人事物，只要心够坚定，路就光明。大爱新闻都会西胡慧芬马来西亚北海采访报道。